张翰在之前给观众们带来的印象是一种靠颜值吃饭、没演技的印象。由于之前和郑爽有过一段恋情，不论谁对谁错，直接导致了张翰在一段时间内无戏可拍。直到后来，张翰为了证明自己，答应吴京领片酬参演《战狼2》，才逐渐使观众对他的观感好起来，也在张翰身上挂上了实力派、能吃苦的标签。但是自从接拍《战狼2》之后，张翰并没有太多的作品现世，所以让关心他的人纷纷怀疑张翰最近在做什么事。近日，张翰在微博上发布了这样的一段话：找你找了好久，并在文字下方配上了一张图片。通过图片我们可以看到一只蠢萌的小狗待在洗衣机中，好奇地望着镜头，让人心里升起想要爱抚它的冲动。通过只言片语我们得知，这只名叫 Spike 的小狗应该跑到了洗衣机中，导致张翰遍寻它不得，最终才在洗衣机中发现。如果不是非常宠爱这只小狗，那么张翰便不会打开洗衣机这样的家具。任谁能想到小狗能跑到洗衣机中？这也说明小狗在张翰心中的地位非常重要，所以才会不留余力的寻找。到这也直接让关心他的粉丝们开始对此怀疑，莫非张翰这么长时间没有作品现世，就是因为成天和小狗在一起玩，以至于忘了工作？但这种想法显然不可能，张翰也是对自己有清醒认识的明星。《战狼2》虽然让他站稳了脚跟，但绝不是他的巅峰。小狗名叫 Star， 在英语中有一重意思，真实而无法回避的。这个意思也同时代表张翰的心境。为小狗起名的意思同样在于此，每天都与小狗相处，每天都与小狗接触，同样说明张翰在时时刻刻提醒着自己，生活是真实且无法回避的，不要随遇而安，不要因为《战狼2》偶尔达到的高度而迷失自己。网友们对小狗失踪一事纷纷表达了自己的看法，有的网友直接略过张翰发表的言论，称它是非常可爱，想要有同样的一只。也有的网友称发生了什么事，仿佛也在为小狗为什么会跑到洗衣机里而纳闷。也有网友直凌空对张翰说道：哥哥这是找到新的陪伴了，小可爱，帮我好好的照顾他。言语之中尽是温情与关心，希望张翰在未来能够为观众、为粉丝带来更多更好的优质作品，不要辜负粉丝对你的期望与关心，也不要辜负小狗的陪伴，更不要辜负 Star 这个词真正所表达的意义。Star 不仅是对于自己的一种警示，更是让自己努力拼搏的动力。